看影片之前提醒你，热点网站还有更多内容。首相安华前天透露，在他访问中国期间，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对他在海南博鳌亚洲论坛上建议设立亚洲货币基金 AMF 呢表示欢迎，并有意做进一步的磋商。安华说，一旦亚洲国家共同设立 AMF， 就不再需要依赖美国跟 IMF 了。那这则新闻呢，还登上了多家国际媒体的新闻版位。那为什么有必要在这个时候设立亚洲货币基金呢？这是要去美元化、抗衡美元霸权的第一步吗？那北大经济系教授林福炎和资深分析师张国林受访时表示，其实设立 AMF 的构思不是什么新概念，除了安华在上个世纪90年代第一次出任财长的时候曾经提出之外，日本在97年亚洲金融风暴之后也提过的，倒是当时的时机不对，那所以这个倡议最终也不了了之。那为什么当年时机会不对呢？林福炎就解释，大家先要了解，那这种所谓的货币基金组织其实就像是一个保险机构，你的基金要够大够多才能够保住里面的会员，并在会员出现经济问题的时候你能够出手相救。那如果基金会的成员国家只有一两个有财务问题，保险机构当然还保得住了，但如果成员国的这个经济通通都出了问题，那这家保险公司也会倒的。97年金融风暴，各个亚洲国家的经济都受到冲击，根本就自顾不暇，所以当时 AMF 的倡议自然不了了之了。但是林福炎认为，现在重提设立 AMF， 时机已经对了。第一，亚洲各国的外汇储备金已经大增。第二，中国的巨大经济势力也在崛起。第三，过去几年美国政府疯狂印钞票之后又疯狂升息，那这些疯狂举动给很多国家带来了很大的伤害，美元已经开始失去了稳定性和公信力。因此在亚洲国家经济崛起，美元又动荡不稳定的情况下，现在是重提设立 AMF 落实去美元化的好时机。而张国林则认为， IMF 跟世界银行成立明年就满80周年，那主要功能呢，就是在金融危机出现的时候去援助并且稳定金融市场。但过去这些年，很多亚洲国家在遭遇金融风暴时都发现IMF 有很多的条规都是由美国跟欧洲国家在主导，以他们的利益为依归，援助上啊更是出现了偏差政策，对亚洲国家不利也不友善。那林福炎也表示，过去 IMF 提供的援助有浓厚的政治味道，一律是照着西方国家的方式走，甚至呢有强烈的西方议程。IMF 呢就像是一家只是卖西餐的餐馆，没有东方餐点。亚洲国家就算是水土不服不合胃口，吃得泪流满脸也必须要硬硬啃下去。而现在提议设立 AMF 就像是给亚洲国家提供了比较合亚洲人口味的东方餐点选择。tentang tabung kewangan Asia dan ini peringkat awal pernah saya cadang dulu menteri kewangan tapi itu tidak dapat sambutan di AsiaKerana masa itu dianggap kekuatan dolar Amerika itu sangat kukuh. Tetapi sekarang dengan kekuatan ekonomi China, Jepun dan sebagainya, saya fikir harus dirunding sekurang-kurangnya memikirkan tabung kewangan Asia.首相安华在国会首相问答环节时指出，早在上世纪90年代，他就提议过要设立亚洲货币基金组织 AMF， 不过当时美元依然强稳，所以他的提议并没有获得回响。不过如今亚洲多国的经济实力崛起了，正是时候认真讨论这项建议了。而他在官访中国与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会面时，对方也表示愿意一起协商推动这个计划。那为什么安华时隔20多年会再次重提设立亚洲货币基金组织 AMF 的构思呢？国际上已经有 IMF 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了，还有另设一个亚洲版的 IMF 的必要吗？资深财经分析师张国林和北大经济系教授林福炎在受访时都认为，最主要是因为过去几次金融风暴的经历都让亚洲国家切身感受到 IMF 的援助偏差。
那他的一切出发点都是以西方世界的利益为优先考量，亚洲国家都被逼着要跟着西方国家的那一套去走。打个比方说，在1998年，我们亚洲都受到那个风暴的危险的话的时候呢 ，IMF 讲说我可以来帮助你，不过先前条件说，哎，你要符合我们的规则，其中一个规则是说利息要大幅度的调高。那时候讲我都很辛苦了，你还把利息调高，不是更多企业会倒？他讲倒的话是很自然很好的。不过到2008年的时候，在美国引发那个世界金融风暴的时候呢，他走的政策就是反方向，减低利息，印钞票来帮助，所以就感觉上有点不太平衡。IMF 因为它是二次大战之后的产物，它是由西方国家主导，尤其是美国，所以他们提供的稳住就带着很大的政治的味道。有时候每个国家都有它不同的环境，所以它需要的稳住的方式也不同，但是它就一律的要求我们跟着走，就好像一个餐馆，它只受西餐，东方餐点没有，我们不喜欢吃也得吃，所以越吃越泪流满眼，但是又不得不吃。林福言形容 IMF 就像只卖西餐的餐馆，没有东方餐点可以让你选择，亚洲国家不合胃口也得硬着头皮硬啃下去，就算是啃得泪流满面也必须啃。但他强调，成立 AMF 也不是要跟 IMF 去竞争，反而是一种互补共存。我们不是要跟 IMF 竞争，我们没有打算抢掉他的西餐，我们只是在西餐的那个餐点再加上东方的餐点，我们应该想它是一个互补性共存。因为我们要知道它是一个保险的概念，所以如果很多亚洲国家都发生了金融风暴，这个亚洲货币基金会有可能会保护不了，我们还是需要有国际性的国际基金会来提供稳助。成立 AMF 亚洲货币基金组织的构思如今又在重提，两位受访者都认为，那相比过去，现在的时机是更为成熟了。我觉得 AMF 的成立虽然是安瓦在1990年代已经有谈起，不过我觉得因为近来地缘政治问题很多不同的问题都发生，我觉得时机是挺对的。过去20-30年的话，亚洲由于中国的冒起的话，也成为自己的一种鼓励，我们需要自己的一个亚洲的货币基金，这个时机应该是对的，在一定的程度上也可以牵制美元的霸权。美元之所以可以为所欲为，其中一个就是没有一个东西来牵制它。那对于首相安华时隔20多年在公开重提设立亚洲货币基金组织 AMF 的建议，国际贸工部长东姑扎夫鲁今天接受美国广播公司 CNBC 访问时指出，美元走强对其他国家造成不利冲击是促使安华产生这个想法的原因，而现在这么做呢，也是为了帮助亚洲企业在跟中国进行贸易的时候采用不同的货币，以减轻强势美元的影响。而张国林认为，建立 AMF 是个非常好的建议，但是也是个在落实上极具挑战的建议，因为亚洲国家各有不同的历史背景跟政治考量，要大家一起协作根本不是一件简单的任务，而且基金会的管理跟操作方式很多细节必须要仔细商量，才能够确保它能成为一个透明跟高效的基金会。那虽然整个过程非常复杂和有高度挑战，但是如果真的成功设立，那不只有无限的潜能，还会对整个世界格局有颠覆性的影响力。林福言则表示，其实早在1997年金融风暴之后，东盟国家跟中日韩10+3财长在泰国清迈就共同签署了建立区域性货币互换网络的这个协议，也就是清迈协议。如今首相安华提议的是涵盖全亚洲的货币基金组织，那这是更大也更好的，因为如果从保险的概念来看的话，这是比较有效的。林福言认为，现在天时地利人和都已经到位了，那设立亚洲货币基金组织是时候启动了。